这种手机会响，它不会是个炸弹机吧？我听一下。我靠，你真会响，你这是炸弹机啊？哪里买的？买的拿去啊！这还有个标呢，你看。哦，那你这个手机正常的，不是什么炸弹。你耍我啊！你刚刚还说是炸弹机，现在听说是转转买，又说它不是炸弹机了。刚逗你玩的呀，哥！所有的苹果手机它都是会响的。我这个官网买的13，你自己听一下，是不是也有声音？你意思所有苹果手机都是坏的？不是坏的，12以上的手机才有这种光学防抖的功能，它摇起来才有声音。如果没有，那还有问题呢，可能买到是假的了。你看多少钱？行 ，iPhone 14 Pro。就边框有点轻微的掉漆啊，其他都没有问题，转转还能给到2950，你看可以吗？哦，还值挺多钱的。你确定这手机不是炸弹机啊？是的，你这边只要有闲置的平板啊、电脑包包，全都是回收的，转转不只有手机。嗯，好，那我不卖了。我是收手机的，不是修手机的。